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素素。现在我准备出去洗个衣服。我现在呢是住在公司提供的宾馆里，所以房间里没有洗衣机，每次洗衣服都得拿到自动投币的那种洗衣房去洗。那今天就带大家去看一下日本的自动投币洗衣机是什么样的吧。这边是宾馆自带的洗衣房，比较小，里面只有四台洗衣机跟两台烘干机。这个是我为了能够拿出来洗衣服买的袋子，在日本网上买的，最便宜的也要1000日元。我看到我们国内大淘宝才10几块钱一个，就觉得好心痛啊。那我现在准备把衣服放进去。衣服放好之后就在这块投钱，一共是300日元。这个洗衣机是自动会放进洗衣粉的，所以自己不用准备洗衣粉。我们的洗衣机大概是31分钟，那我现在还有时间，我准备出去逛一逛。我洗完了，我会放到这边的烘干机去烘干。这边烘干的话，15分钟是100日元，但是不能放其他的钱，所以没有100日元就只能去逛。一般这种洗衣房都会有一个像这样子的自动贩卖机，但是这个自动贩卖机的话，它饮料特别贵，比外面贵好多。我觉得我不然去外面散散步，顺便买个饮料换个钱好。我现在出门啦，大晚上的，外面一个人都没有，我要去找一个贩卖机。我跟你们说，住在这边，我觉得最贵的就是洗衣服了。每次呢洗一次衣服都要花300日元，烘干还要花200，一次就要花500日元，就洗个衣服，我感觉真的好贵啊。好在就是我在这边培训大概3个月的时间，然后宾馆都是公司出的钱，我就省了3个月房租。那毕竟房事都没有十全十美的嘛。我找到一个便宜的贩卖机啦，给你们看一下。这个很多都是100日元，比刚才便宜多了。现在往这里投个钱，选个茶吧，然后就在这里取出我的茶。我得看一下这个找零钱的出来，在这个小小的口子里取出找零的钱，400日元。我住的这个地方啊，晚上6点之后工作人员就下班回家了，我们进去呢就得自己输密码才能开大门。那输密码的地方呢就是这里，这个打开之后按一下数字就出来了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内容的话，记得给我点赞加关注哦，大家下期再见。我每次喝饮料，我妈都要骂。